干嘛呀？什么干嘛呀？吃饭呀。不吃。我习惯在里面做了。你说这家最好吃了。新小姐，好久不见。好久不见。两份三明治，照旧。好。小菊，小菊，嘿。你不要进来！你干嘛呀？来来来，你过来！哎，我算出来了。我跟你说啊，我算出来了，我算出来，能量振动频率与原子状态。又在搞这些没有用的东西。这怎么是没用呢？根据量子力学，这个世界由能量构成。我这个算法可以用来解释世界上一切事物的存在，包括人类无法理解的事情。哎，好，好，好，我求求你了，赶紧去教育全人类，你别在我们店里影响我生意了，好吗？我怎么会影响你生意呢？亏我还想第一个跟你分享这个好消息。我不想跟你分享，你回家说，你别动，回家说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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吧，店里很忙，别动，回家说好不好？这里不对吧？没有连续取值。你写的这个薛定谔方程，它任何一个 E 大于零都可以使它有解的，任何一个 E 都是这个方程的本正值，对应的本正态应该是这样。坐，您看，两个方程，这样，哎，它加它，哎，是不是？我怎么没想到呢？喝什么？新郎跟新娘在婚礼前见面，好像不太吉利吧？没想到这些繁文缛节，你还挺清楚啊。我当然清楚，我是结过一次婚的人。不好意思，让你想起这些不开心的回忆。没关系，只是觉得有些讽刺罢了。两次婚礼都是为了他，他都不在场。倒是这两次婚礼我都在现场。上次你也在。算了，这些不开心的回忆就让它过去吧。外面的宾客都来的差不多了，婚礼大概在皇宫的时候开始。昭颜公主她来了吗？如果昭颜公主不来的话，你怕不怕？我怕什么？如果婚礼流程走完的话，你就真的嫁给我了。开玩笑的。看你紧张的，我相信他一定会来的。这么肯定？你放心，刚才我看见伯仲的行为非常的异常，应该是在准备什么。不管怎么样，昭颜公主出现之前，我们是要把戏演下去的。对了，给我们证婚的长老是从小看到我长大的一个叔叔，如果魅珠出现什么问题的话，他会帮我们蒙混过去。如果婚礼结束前昭颜公主还没出现的话，我会找借口取消婚礼，不能再让你和涂山家再次蒙羞。谢谢，谢谢你想这么周到。我承认，当初我给你戴上魅珠的时候是我的私心，可是现在我想拥有一个真正的婚礼，和一个爱我的新娘。等你忙完这次事情以后，我会像以前一样，时不时的去烦你。或许有这么一天，你会心甘情愿的嫁给我。那你等着吧。赵松，没事儿，一会儿见。
又怎么了？